茄子，嗯，弟弟，你想怎么吃？干锅吃个，就是水干了，羊蝎子还在那种的吗？对对对对，那不挺好对、呃。开始切，嗯嗯，嗯弟弟，后比你剁，好嘞，剁小点啊。嗯。弟弟，你切两下啊，嗯、我剁这个，好嘞。 弟弟，这个骨头都断了，你切。好嘞。完事了，嗯，进屋干锅菜。好嘞。来，这个给我，弟弟，你倒锅放水。啊、嗯。 哎，站住站住！水行了，行了<呵>行了，行了嗯、焯水呢，焯水、嗯，放点葱，焯水它，盖上盖，嗯，水焯好了，弟弟，这包给我你。 再放点水，行。哎、啊。干锅羊蝎子为什么放水呢？嘿嘿，这你就不懂了。我做的干锅羊蝎就这样。啊、嗯。这个水开了以后，慢慢的自己干了，然后这,这自己的油离，这个羊羊羊蝎子干锅。 出来了 <laughs> 啊！草原花椒放，干辣就放一把，放一把咸盐。弟弟盖上盖。好嘞，哥，干锅羊蝎子味道咋样啊？那味道你不吃不知道，一吃味道没治了。<laughs> 哥，那我期待。嗯，<laughs> 先吃点奶豆腐，那不挺好？嗯。